山地自行车后碟刹左右摇晃，同时还伴随着一阵异响。那这时候呢，有些朋友还会感觉到咱们后轮有点卡卡的，这究竟是什么原因呢？其实很简单，下面我们就有请潘老弟给我们仔细的讲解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潘老弟。好，我们现在摇动咱们的轮圈啊，可以听到有一些奇怪的异响声。那这个声音呢，就是我们的碟刹皮的原因。我们在日常骑行过程中啊，碟刹皮是不应该碰到我们的刹盘的。而这辆车子呢，在日常骑行过程中，它的碟刹皮是紧紧的摩擦着我们的刹盘的，所以我们需要调整碟刹皮的位置。那这个位置是怎么调整呢？大家可以看到，它是有2颗调节螺丝的，一颗在上面，一颗在下面啊。我给大家一个特写，现在镜头中间的就是我们下方的调节螺丝，那上方的呢就是另一颗调节螺丝。这2颗调节螺丝呢，可以摆动我们的后碟刹的位置啊，从而保证碟刹皮不会碰到刹盘。好，下面我们就让潘老弟给我们调整一下。我们首先把下面一个螺丝稍微走紧一点啊，它已经松动了嘛。因为我们在日常骑行过程中呢，咱们山地自行车的碟刹的螺丝啊，肯定会有点松垮，所以定时的把它拧紧非常重要。对，我们把它稍微拧紧一点啊，我再看看一下。好，我们现在是把对应的2颗螺丝都拧上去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擦不擦啊？好，现在再看一下。它有点摩擦，我们调下面一颗螺丝。我们把下面一颗螺丝松动啊，这个碟刹皮往里面推一点啊，螺丝稍微走紧一点。我们再把上面一颗螺丝把它松掉，再注意一下看看小啊。好，大家看到了吗？潘老弟刚刚是在调节螺丝，然后调整咱们碟刹的一个位置。那个调狠了，我们再往里面上一点。现在还是很紧啊。对，调狠，这个慢慢调。反正最终的道理就是一定要让我们的碟刹皮啊，在日常骑行过程中不能卡着刹盘。对，排在正中。调整的话就是上下2颗螺丝。很明显看出来，现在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的。对，这个就好了。好，那么本期视频呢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学会了，一定要给我们点个赞啊。好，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